那场比赛看了，其实我们也很惊讶。我想说，一个台湾队会输给一个日本队，其实真的很不可思议。所以那时候就对日本有稍微起初影响。开始嘛，就住啊，因为住的东西要很难去处理，所以有选手又爱一点面子，所以就不得不去睡在可能天桥下那些，就忍个几天，后面因为教练发现就是我有点不太对劲，他就问我说怎么了，然后我说房间的问题，然后教练就才知道这个事情，然后立刻帮我去处理，然后帮我去弄，很隔了大概三四天吧，我的房子就基本上这个房间就有了。一开始是走投无路，真的是走投无路。你语言你听不太懂，那然后你也没办法讲，那你也没办法就做什么太多事情。那包含你去其他地方，你就拎着一个行李箱，就是在告诉自己就说要忍耐，要拼，因为这是自己选的路。刚来的时候，因为就是。住的地方，你办手机需要住址，还有你的银行存簿。可是他们三个东西又是有一点会互相卡到的东西，没有存折，就没有电话，没有电话就没有住址那些，就三个方面不卡。那一开始没有网路，然后你又要跟需要讲 LINE 的时候，你得到 Seven Eleven 他们的免费 WiFi 的时候，那可能那时候有时候天气冷。二月刚来的时候，因为没有任何东西，所以就天气很冷，然后就蹲在 Seven Eleven， 然后可能啊就跟女朋友啊，可能跟家人啊，家里要报平安之类的，或者看一下 Facebook， 可能要蹲在穿着一些厚外套蹲在 Seven Eleven 那边才能使用网络。有时候看电源了，有时候电源会把他的 WiFi 关掉，那有些时候就不会把它关掉。那或者是你跟那边的店员就是挨撒子啊混熟一点之后，他就你来了，那就自己慢慢把偷偷把打开这样。出来的时候，我家里就爸妈就给我三个字，就叫我活下去，活下去。我也就笑了一笑，就好，那这是自己选的，那再苦都要把它走完。